多处这棵是很漂亮的，然后还有在上次在哪里看到一棵也是很漂亮。好，哇，来看看这一棵超大的树，4个人环抱才可以。超美的，这边是阿公汴水库森林公园，看一下周边的环境。Hello， 要不要挥挥手啊？OK， 哇，好大的树！